我们眼前看到的悬塑位于山西省临汾市西县小西天的大雄宝殿内，此寺院始建于明崇祯年间，断代依据是殿内的崇祯年间题记。当时城内还有另一座明代寺院大西天，所以这边被取名为小西天。因大雄宝殿内有佛像1000尊，所以此处又名千佛庵。迄今尚有1600多尊造像遗存，这些彩塑都是清顺治年间的产物，历经13年而造成。因为殿内悬塑极为精彩，所以这里是毫无争议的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同时这里也是游戏黑神话悟空的取景地。本期视频也是我黑神话悟空取景地巡礼的第25期，各位在我的主页搜黑神话悟空就能找到过往的全部节目。不过黑猴里的小西天和这边只是构造近似，参考了布局，但细节不同。但这精彩的满堂悬塑仍然是值得我们来看的。小西天土地在此恭迎天命人。大家好，我是徐工，这次一定点关注，下次旅行不迷路啊！咱们目前在这个地方是山西的西县小西天啊，一会儿咱们来好好的看一看这儿。去之前记得在官方公众号买票，全价票35元一张。如果你是线上买票，记得一定先去游客中心换票，然后再去检票口刷票，不然就要走冤枉路。去小西天最好是上午顶门去，一来是光线好，二来是停车场的位置富裕。走进入口前，我们先看一眼导览图，中途的所见所闻略过不表，因为今天时间紧任务重，只解说大雄宝殿的悬塑，余下的有情后补。现在我们直达大雄宝殿门口，此殿面阔5间，坐西朝东，明间匾额为清顺治年间的匾额，廊下还有几块碑。现在哪有心思看这个，赶紧进殿看悬塑吧。如今的小西天放开拍照了，但禁止开闪光灯，这边是怎么拍怎么出片，因为悬塑造像的材质均是泥塑贴金敷彩，这个金是货真价实的金箔，而且殿内的造像大都是微微倾斜的，这样就不容易积灰。虽说400年来从未清理过，却依然是金光灿烂。殿内的悬塑看似繁杂，实际上如果梳理清楚了，人人都能看懂。我们先来规划一下，里边正面的悬塑分为5龛，外加南北2壁造像，具体如图。我这破设备不可能拍全景，这是我拍了7张图拼合到一起的。待会儿咱们按照这个顺序解析，重点解说正面5龛以及南北山墙这7组造像，最后再解说其余地方。我说到什么位置，就会在右下角的示意图中同步标明，方便各位将来对照。一键3连后，我们今天的旅途正式开始。现在我们来到明间，看正中央的佛龛，主佛背后的牌匾写着7佛宝宫，7佛指的是释迦牟尼佛及其之前的6位佛，那么中间的主佛自然便是释迦牟尼佛。此佛以家夫坐姿坐于6层仰莲宝座之上，双手平放腿上，结禅定印，眉间有白毫像，佛像胸肌轮廓明显，肩膀宽阔，且面部圆润饱满，这是非常典型的自唐代传承下来的遗风。然后我们来看佛衣，资料里说此佛身穿通肩袈裟，我个人持有不同看法，因为通肩式袈裟要把脖子前胸细细盖住，且通常都有 U 型纹，这件衣服显然做不到，所以我个人推断袈裟仍然是双领下垂式袈裟，只不过是里边加了一件僧旗枝而已。而佛衣上的这种花纹则是典型的缠枝莲纹，在瓷器上长这样，在文物中比较常见。后几看主佛的佛衣与之基本相同，故不重复解说。其左右斜视2位菩萨，左斜视位为文殊菩萨，右斜视位为普贤菩萨，这3尊造像放在一起视为释迦3尊，于娑婆世界教化众生。2位菩萨头戴花冠，胸佩璎珞，手中似乎托有东西，但如今已经遗失不见。而前面的佛像右手往前弯曲一指，但比说法印差了点距离，猜测原本握有经卷，左手则单出食指指地，推测为触地印。再看头顶建筑区，先看这5层斗拱，它是逐渐往外倾斜的，因为游客只能仰视，所以做成这个角度，看起来就更方便了。这块大型的牌匾视为西方圣境，而下方这块小牌匾则是阿弥陀佛4个字，而正前方的建筑根据经验判断是半个露在外面的十字歇山顶，且山花面向外，下方还是前出抱厦，这一套4花小连招和万荣飞云楼有点像。抱厦去看方像是面阔5间，看勾栏像是面阔7间。我们可以格局打开一下，这都是佛国的
建筑了，就不必太拘泥人间的规矩了。最后抬头看屋顶，还能看到一块崇祯17年的题记，这便是大殿断代的重要依据。下面我们来到南次间，主佛后方的牌匾写的是弥陀内院，那么这尊主佛想来便是阿弥陀佛，造像风格与上一尊主佛相同，区别则在于阿弥陀佛右手结的是说法印，左手则平放于膝上，其左斜侍卫为观音菩萨，右斜侍卫为大势至菩萨。两尊菩萨的装束和姿势和上一龛基本相同，唯有花冠换成了化佛宝冠，右斜侍卫菩萨宝冠的小佛像已经掉了，但左侧的还在，所以一眼就能认出来。而主佛的后方还有一座露出半面的十字歇山顶建筑，而且勾栏之内隐约可见一尊小型坐像，此处便是弥陀内院了。再看上方建筑区，看这边中间的斗拱已经变成了道宝塔形，这对于仰视的游客来说，看细节还是挺方便的。最下方爆煞区的小牌子写的是宝光明殿，它的上方则是梵王宝殿。关于这两处殿名，我在佛经中未找到出处，反而找到了宋代诗人陈岩的两句诗：梵王住在光明殿，万宝真铜瓦砾龛。那么把这两个地方设置到一处，想来就合理了。而最上方的位置写的则是金色世界，这个名字在华严经中便有出处，不过是佛国世界之一而已。下面我们来到南烧间，它背后也有牌匾，这谁能看得见字儿？我把镜头放大了，才看到所在龛名为三大师宫。那么三大师是谁呢？此龛的主佛药师佛，加上左斜侍卫的日光菩萨，右斜侍卫的月光菩萨，这三位便是牌匾上说的三大师，也被合称为东方三圣。上方建筑区的最高牌匾写的是极乐世界，下方的牌匾写的则是安阳宫。早在明清时期，民间曾信奉罗教，此教神灵无生老母的居所便是安阳宫了。下方两处牌匾则分别是华威世界以及明王宫殿。明王宫殿好理解，因为下边勾栏里就站着5位明王，但华威世界不知有何出处，或许是对明王勇武的称颂，反正跟华威先生挨不上边。现在我们看南壁的造像，下方造像区的5尊大造像是释迦10大弟子中的5位，右起第一尊为阿难，据杂阿含经记载，阿难记忆力极强，所以他在佛陀的各个弟子中视为多闻第一。又起第二尊为须菩提，据增一阿含经记载，其志在空寂，在佛陀归返人间时，唯有他未曾去迎，因为他悟出了诸法皆空的道理，是为解空第一，这就叫悟空。又起第三尊为富楼那，据分别功德论卷记载，富楼那靠口才度化了99000人，故称为说法第一。在这本经书中，他被称为满愿子，乃是音译与意义不同，所以有了2个名字。又起第4尊为优婆离，还是据分别功德论卷记载，因为他持律严谨，所以他成为了律藏的持有者，是为持律第一。又起第5尊为罗睺罗，乃是释迦牟尼出家前所留下的儿子。看过我天水麦积区博物馆视频的老粉，对他们父子重逢的那一幕必然不会陌生。据净土食药记载，罗睺罗是佛之太子，密行第一，指的是他时刻禅修，昼夜精进，永不懈怠。再看他们下面的小沙弥，这位手里像是端着个食盒，里边菜看起来挺热的，因为右手都缩进袖子里了，抽出来烫手。再看另一个小沙弥，手里端的是一个盘子，盘子里边还装了几个馒头。至此我们就看完了南壁的造像区，往上看便是上层造像区了。先看左侧这一小片，最下方是个4柱3门3楼的华丽牌楼，这个地方本该有字，但是如今已经没了。上方楼阁之内，除了佛与祭月天之外，两侧造像手中端物，推测为供养天，左右两侧的悬塑则是文殊普贤2位菩萨，别的细节咱不认识，但青石白象还认不出来吗？然后我们再看右侧这一大片，最下方这2个位置分明是一身2头的共命鸟。根据杂宝藏经的记载，此身鸟2头一体，一荣俱荣，一死俱死，它们的外侧自然便是护法金刚。然后看2层的小造像，明显是4大天王，其中2位比较好认，这位手持琵琶的应是持国天王，这位持剑欲拔的应是增长天王，还有2位不好认的，这位天王手中托塔，推测为多闻天王。按照排除法，最里边的天王就是广目天王，现在手里就剩一光杆了，啥也看不出来。然后看3层的小佛像，一边4个一边仨，加一起便是7佛。刚才没来得及细说，现
现在补上。据《佛说七佛经》记载，七佛分别为毗婆尸佛、尸气佛、毗舍浮佛、俱留孙佛、俱那含牟尼佛、迦摄佛、释迦牟尼佛。前6位比释迦牟尼出现的更早，而今七佛皆已入灭，故意被称为过去七佛。而中间的这3尊核心造像，当然便是西方三圣了，也就是阿弥陀佛居中，观音和大势至2位菩萨居2侧。这个一定要看远景，这样才能看见菩萨的花冠。如果在近处看，很容易看不见花冠，就容易将其误认为三世佛。这些造像堪称是极尽精巧，但别忘了上边还有建筑区呢。它的最顶端有很好辨认的琉璃圣境4个字，因为这边距离药师佛很近，猜测它就是图解维摩经中所提到的东方净琉璃世界。下方的匾额写的是极乐宫3个字。根据净土3经的解释，极乐指的是没有痛苦的佛国世界，想来此宫所在便是极乐世界。再往下则是万佛宫这3个字，想来此处便是万佛云集之地。最下方建筑的匾额写的是全禅2字，全禅之下便是一大群祭月天了。至此，我们终于看完了一整个的南壁悬塑。下面我们绕回中间看另一边。首先我们来到北次间，主佛背后本该也有牌匾和字儿，但他跑哪儿去了？算了，不找了，直接查资料。此处的主佛为毗卢遮那佛，是为释迦牟尼的法身，又称大日如来。其双手结智权印，就是食指伸出来相抵，其余手指攥一起。左些侍卫为文殊菩萨，右些侍卫则为普贤菩萨。这3者合在一起是为华严三圣，与中间的释迦3尊是同一批神佛，但区别在于它对应的世界是华藏世界，所以想去哪片净土就拜哪边的神佛，千万别拜错了。而且你们注意看没有，文殊普贤都带着化佛冠，而且冠上有人形掉色区域，证明上边镶嵌的小佛都在这几百年间给掉了。另外看到这一龛时，我看到几个佛龛的下边散落着一些莲花骨朵，隐约有人从中钻出来，这应该就是人在往生极乐后所变成的化生童子。下面我们来关注上方的建筑区，最上方的大字写的是龙华三会。据中国秘密宗教史记载，见过去燃灯佛铁菩提开花是为龙华会，见现在佛释迦牟尼铁菩提开花是为龙华二会，见未来佛弥勒铁菩提开花是为龙华三会，这便是龙华三会的说法之一。往下的牌匾上写的是千佛宫殿，这和刚才看过的万佛宫一样，顾名思义即可。最往下的位置叫做普光明殿，这个殿名在华严经中便有出处，而且在大同华严寺有同款，长得还真有点像。普光明殿之下便是熟悉的祭月天了。最后看屋顶的题记，中间刻的是功德主的名字，但两侧没认出来是啥。下面我们来到北烧间，此间主佛后方的牌匾是弥勒内院4个字，那主佛想必就是弥勒，也就是末法时代的未来佛。既见未来，为何不拜？这尊弥勒佛虽是明清造像，但不是笑口常开的大肚弥勒佛，而是瘦弥勒，很明显也是传承了早期的画风。弥勒左手向前结说法印，其左胁侍卫为法音轮菩萨，右胁侍卫为大妙相菩萨，这3尊造像放在一起是为弥勒3尊。然后我们看建筑区，最上方大字写的是明王宫殿，这显然是和另一组明王造像互相呼应。刚才没来得及解释，现在补一句，明王是佛与菩萨的愤怒像，是菩萨低眉之外的金刚怒目，中间的2处则分别是万佛宝宫以及满月世界。万佛宫前面见好几次了，所以重点关注满月世界。按照大方广佛华严经随书演义的说法，东方满月世界至少是与西方安乐世界相对等的世界。屋顶最上方的题记上面一排大字写着五台山火场寺经开山主持僧道亮门徒，然后是徒子徒孙的法号。因为开山祖师东明禅师号道亮，所以这边写作道亮。而他与北壁之间的这些龙视为五龙护法，我们仅能在外侧看到2条完整的龙，而其余的龙就只能看到一张嘴了。最后我们转向北壁造像区，下方的5尊造像是释迦牟尼10大弟子中的另外5尊。左起第1尊是迦摄，根据杂阿含经记载，因为其少欲知足，能忍受苦行，所以被称为头陀第一。头陀在梵语中的最初含义便是僧侣所修的苦行。左起第2尊是阿那律，根据增一阿含经记载，他就是佛祖亲口认证的天眼第一，能见十方域。所谓十方域指的就是东南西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上下10方
方的佛国世界，又被称为十方世界。左起第三尊是舍利弗，根据《大方广宝切经》记载，他是佛祖认证的智慧第一，可以说是见多识广，且专门给别人排忧解难。左起第四尊是迦旃延，根据《宗见录》记载，他是论义第一。佛祖说法说到一层，旁人听懂一层，聪明的能理解到2、3层，他能直接理解到大气层，反过来还给大家做分享，视为论义。左起第五尊是目犍连，根据《大宝积经》记载，他是世尊认定的神通第一。另外我们熟知的目连救母故事说的仍然是他，这段故事则被记载在《盂兰盆经》里。下方的小沙弥有一个拖着热茶壶，这茶一看就挺烫的，左手也缩进袖子里了，而另一个小沙弥手里端的是一个空盘子，而且这个表情栩栩如生，真就像是活了一样。不只是小沙弥塑造的鲜活，看上面的帷幔以及后面的隔扇门，看起来就像是真的一样。仔细看窗棂，一边是3焦6碗纹，另一边是4焦8碗纹，这犄角旮旯的都能做出多种花样，真的是太精巧了。不过我突然发现一个事儿，全网都说小西天有6小沙弥，但我目前只发现了4尊，别人的视频里也只出现过这4尊。那么问题来了，另外2尊在哪里？之后我费了很大的劲，才在菩萨的背后发现了第5尊。那么第6尊应该处在和他对称的位置，而在这个镜头里能看到暗处伸出了一只手，猜测这个就是第6尊小沙弥的手，但无法确定，因为游客视角基本上是看不见他的。然后我们抬头看上方的建筑区，我们先易后难，先看这2龛，这是佛祖的修行故事。上方这一龛是林下苦修6年故事。根据《佛本行集经》记载，佛陀乃是太子出家，并在林中苦修6年。下方这一龛是尼连禅和沐浴故事。同样根据《佛本行集经》记载，佛陀苦修6年后才饱食乳糜，并于尼连禅河沐浴，这条河便是如今恒河的支流之一。这后面要再加个树下成道就完美了。而余下的全部建筑，很多资料都说这是佛教中的33天世界，但个人觉得其实将这一整片建筑描述为佛教中的28天更为恰当。我们先看这6组，这个红色的牌子我豁出老命才认出来是4王天3个字，此为4天王天，为6欲天第1层，此间居者寿命约合人间912.5万年。这边写着刀立天，为6欲天第2层，又名33天。别看33天数字大，但它仅能代表此一处，此间居者寿命约合人间3650万年。这个位置写的是夜摩天，此为6欲天第3层，此间居者寿命约合人间1.46亿年。右下角的牌楼上写着他化自在4个字，此为6欲天第6层，此间居者寿命约合人间90多亿年。而且下面几层但凡有什么美好的东西，这边也都能享受到。如果这2处是兜率天和化乐天，那这6处加一起就是6欲诸天了，可偏偏他们不是，其中一侧为日宫天，另一侧为月宫天，这分明是20诸天中的元素。不过它与28天多有重合，在这边交融一下倒也不难理解，但很多资料将这边称为6欲诸天，实际上并非如此，它其实是一个杂糅的版本。而其余的大部分建筑则从属于色界18天，这个位置是初禅天，可以细分为梵众天、梵辅天和大梵天。这个位置写着二禅天，可以细分为少光天、无量光天和光阴天。三禅天给甩到外边去了，它可以细分为少净天、无量净天和变净天。四禅天我没找到，怀疑它掉了，这个可以细分为无云天、福生天、广果天和无想天。这个位置则是五不还天，它可以被细分为无烦天、无热天、善见天、善现天、色究竟天。然后看最后一处，这边写着四空天，它可以细分为无色界空处天、实处天、无所有处天、非想非非想处天。它和前边的六欲天、色界18天加在一起，一共是三大类28天，这便是佛教天道中的三界28天。以上全部资料均援引于释心田法师的作品《图解地藏经》。至此，我们终于看完了正面5龛以及南北2壁的全部悬塑，但旅途还没有结束，殿内还有14根细节满满的柱子没来得及看呢。不过有的柱子不方便看，我们挑选几根方便看的来简单解说一下，时间有限就不整太专业了。先看前边的方形柱子，我们在殿内看不见金柱，因为都被它包在里边了。这个综合性的功能有点近似于云冈石窟的塔柱，我们选这
这根柱子为代表来进行解说。它的最底层是须弥座，一层至勾栏，塔身内收，上至雀替，方上皆有简版彩绘。其补间斗拱前出3昂，蚂蚱头缩短，转角斗拱零件与之近似，斗拱承托沿领，沿领上托角梁，角梁上除了挂风铎之外，还挂有彩带，这可都是泥塑啊，做得如此精细，真的是殊为不易。再往上看，1楼的螭吻开始兼职充当2楼的装饰，勾栏简化了，就只剩一层栏板了，里边是含苞待放的莲花，应该是代孵化的化生童子。另外有的柱子2楼还蹲着俩天命人，不知道在等谁。3层4层的元素在下边2层都出现过了，故不再赘述。而几叉的位置则是一个金色葫芦形宝瓶。看完了前面的方塔，先别走，我们看北次间毗卢佛背后还有2座小塔，因为距离太远，看角度能辨认出是6角形塔，塔刹为圆形宝珠，此外的细节均难以辨认。同理，民间释迦牟尼背后还有2座圆形小塔，这个埋得更深，更加难以辨认。除了能看到蓝色圆锥形宝珠塔刹外，其余细节均难以辨认。都说到这儿了，那南次县阿弥陀佛背后的2座方塔，不说就不太礼貌了。这个塔顶可能是做了个简版的歇山顶，中间正脊两端居然还有简版的螭吻。至于南北2侧山墙的塔，实在是太高太远了，基本无法解说，所以塔就聊到这儿。最后我们来看看梁架，这梁架的上边绘制的是龙凤合玺彩画，5架梁之上以梯形驼峰承载3架梁以及对应的廪和方，且梁架的一大半都被悬塑给吞并了。眼前的这片进深为2船，里边被悬塑挡住了，看不见。3架梁上的刮柱承托脊廪，脊廪上有多处题记，咱们刚才基本都看过了，这里不再赘述。至此我们就看完了一整个的小西天。咱们今天这期内容把能砍掉的内容都砍掉了，几乎是殿内悬塑的解说纯享视频。就这视频还做了这么长，这是因为小西天的悬塑实在是要素过多，修造这样的悬塑成本一定不低。那么修造悬塑的钱又是从何而来的呢？根据当地人反馈，这全是靠僧人化缘，并由西县当地的官绅百姓一点一点捐出来的。这个过程艰辛且伟大，而山西精彩的悬塑又何止小西天这一处？就我所知，长治观音堂、平遥观音寺、泰山龙泉寺、汾阳太福观、长子重庆寺都有精彩的悬塑，也值得我们去看。未来我会把它们通通拍成视频分享给各位，感兴趣的朋友不妨关注期待一下。这些好的东西它就应该被记录下来，宣传出去。黑神话悟空如是，山西的古建筑亦如是。我相信未来的某一天会有更多的天命人踏上我的巡礼之路，他们也会拿起手机记下自己的所见所闻，再做成视频发出来。我个人的这点播放量只能算是一点微光，但是当千千万万的微光汇聚到一起，那便是可以穿透一切的光芒，也是值得我们期待的天命。看到这里的朋友，记得一键3连加关注，和徐工一起读成，一起旅行。